我遇到过超级尴尬，你知道上海吗？有两家特别特别有名的做上海菜的，但是他老板娘都特别特别凶。然后呢，那天我去吃就排队嘛，我发现有个位置是空着的啊。我说，哎，这个位置你明明有位置，干嘛不放了？对，哎，一会儿有人来了，看啪过来，哇，孙红雷老师进来了。哎呦，我说，哎呦，因为当时我跟红雷老师还不认识，我想，哎呀，我作为一个晚辈，要不要上去打个招呼呢？对吧？是礼数嘛。哎，你一定要去，你一定要去，对吧？要不然有的人会把你叫进小黑房子里面训你一顿。但是你跟前辈打招呼嘛，你总得先四目相对，你得看别人是不是认出你以后你才去打招呼，对吧？我就开始找他眼睛，我就走走走，就看看找他眼睛，看我的眼睛，我看不见，我看不见，看不见，看不见，工作人员围着他嘛，我就找一个缝隙，哦，差不多看到他了，他转过来好像看到我，快看到我的时候，你知道吗？老板娘过来，哎，吃好了不啦？吃好了，可以走了呀。后面这么多人排队啊，好尴尬。哇塞，那种尴尬，你懂吗？嗯，你被老板娘拖出来了，你要唱你的主打歌呀，拖着雪下的那山，下的那山，我干嘛站起来？我当时唱啊，神经病啊！真有这种人，长沙就有，以前就有这样的宵夜摊，很厉害的。你在这点东西吃，哎，那个服务员拿个饭过来，老板过来了，你没有手啊？对，你没有脚啊？他忙成这个样子，你要他去拿饭，饭桶就在那里，你不需要自己去拿呀。我能证明薛之谦真的爱吃宵夜。你记不记得那个时候在杭州有一个那个路边摊，他们管他叫安徽料理，炒那种炒粉，还有卤的鸭头的那种。本来他应该开车回上海，他说不，我一定要吃那家。结果他去的太早，人家还没出摊，他问我要电话，说我一定要堵到这家人，那个太好吃了，那个女的我都想娶她了，我都要。你当时有爱的，那他有时候就会这样，而且人家都是那种中年妇女了，他要娶别人，怎样就有那么好吃？民以食为天嘛。薛之谦应该很久没去吃过了吧？那家，还是你已经真的把他娶了？我告诉你，我已经把那家的配方都买下来了。真的吗？而且我在上海已经开了一家这样的店了。动作快不快？而且我告诉你，现在已经黄掉了。我跟你讲，这很奇怪，就路边摊那种美味啊，你哪怕是打包或者是开到一家店里，哎，它的味道就你懂吗？就差那么一点点了，很奇怪。上海有一家特别有名的烤串店也是，我把它配方又买下来了，然后又开了一家店，然后又黄了。我做的这种路边摊生意，只要把它买回来开到店面就是黄了。你知道，但是我很喜欢吃宵夜那种氛围。对，我去买回来是不好吃，它差那个味道。我会把我的那个商务车开到那个摊子门口以后，然后我坐在商务车里面吃。车很暗，你也不能开灯嘛，对吧？看的时候大家因为人很多又会看到你，对不对？东西塞进来，我也不知道吃什么，然后吃完再说，哦，鸡胗啊，再吃，给个羊肉，一吃哦，猪胗，不对了，你咬的是我手指。哎，其实那个氛围还是有的，因为旁边你就看到很多人就坐在你的旁边很近，但他不知道你在车里。我要告诉大家，吃宵夜你们为什么会记忆犹新？因为宵夜是人间烟火，所有吃宵夜吃的东西都是当地最有名的一些小吃，而小吃才能够吃出情分。大餐你只记住了跟你一起吃大餐的那个人，而不见得会记住那个菜。吃宵夜是最放松的。我觉得大家对于夜宵都有一种莫名的情感。我提议少约饭，多约夜宵，在夜宵摊拉近彼此距离。现在既然大家都这么流行吃宵夜，我个人还是觉得大家吃宵夜的时候尽可能的健康一点，因为有的时候油啊盐啊，你像这个朱珍就是特别喜欢吃宵夜，多油多盐的，那个容易脱发，对不对啊？大家要多注意啊。大家如果觉得我刚才的提议是对的话，通过宵夜拉拢感情的话，请拍桌子。好的，通过